頭髮，人類有一啲嘢係我哋冇，就係頭髮。你究竟係啲咩嚟㗎？長得滯又要去剪，短得滯又要揾啲嘢鋪落個頭度去植髮。究竟你嘅魅力喺邊呢？自從我哋嘅星球毀滅咗之後，我哋就好需要新嘅知識去幫助我哋重建星球。好，今日我哋就嚟了解一下頭髮嘅魅力。唔知道大家有冇見過呢一種髮型呢？無論係龍之家族入邊嘅海蛇一家，或者小美人魚入邊嘅美人魚，都係留呢一種髮型嘅。呢種髮型咧叫 dreadlock。dreadlock 咧係一種髮型，由亞式同埋扭曲嘅髮絲所組成嘅。它可以自然形成，亦都可以透過各種的頭髮梳理技術去形成的。入面就可以再細分是 single braids 或者是 conro braids。 有些人就覺得 dreadlock 很骯髒，甚至有個中文翻譯是叫做莊莊辮。這個當然是誤解啦，很多採用 dreadlock 髮型的朋友其實都是很乾淨的，只不過當我們長期去不洗頭，它就會自然打裂成為了一個 dreadlock。 而當 dreadlock 傳到亞洲的時候，還有人會說是冬蟲夏草頭。 dreadlock 這種髮型呢有很廣泛的歷史的。在歷史上面呢，每一種文化都有 dreadlock 的，包括古埃及人、東非的馬賽人和印度的聖人。這些不同的根源都表明呢， dreadlock 是不局限於任何一種文化或者地區。Dreadlock 在歷史上面和反抗運動是很有聯繫的，包括尼日內亞那些毛毛的族人反抗，他們長期地遊擊戰，根本沒有時間去處理他的頭髮，因而形成自然的 Dreadlock。 雖然 Dreadlock 有著悠久的歷史，並且和世界各地不同的文化有關，但是他的全球普及和牙買加的歷史就特別有關的。一個很大的影響當然是來自雷鬼之父 Bob Marley。要了解 dreadlock 和牙买加黑人文化，我们就要先了解一些历史的。牙买加有着很悠久的反抗殖民的历史和奴隶制的历史。在18世纪，逃亡的奴隶和英国殖民当局之间发生了一场战争，叫马龙战争。 Rastafari 运动就采用了 dreadlock 作为他们信仰和生活方式的象征。 Rastafari 教是在20世纪30年代在牙买加开始的，是一場對於非洲後裔所面對的壓迫和邊緣化的一種社會、政治和靈性的回應。他深受一個人叫做 Marcus Garvey 教義的影響。 Garvey 是出世在牙買加的政治領袖和一個 Pan-Africanist 泛非主義者，他主張散居在外地的非洲人要回到他們的祖國。這種想法其實在電影《黑豹》入面都得到很好的探討的。 Rastafari 教是深深植根在非洲文化和精神信仰入面的，它強調透過和自然生活和神靈之間的聯繫，包括要留 Rastafari 教那種髮型，即是 dreadlock。 而 Rastafari 的教徒留 dreadlock 其實是有幾個因素去啟發的。第一就是聖經的引用。 Rastafari 教的教徒經常都會引用聖經裡面的一些段落，例如拿細爾人的誓言，在他一切許願離俗的日子，不可用剃頭刀剃頭，要由髮縷長長了，他要聖潔直到離俗歸耶和華的日子滿了，民數記6:5。還有參孫的故事，參孫就把心中所藏的都告訴了他，對他說，向來人沒有用剃頭刀剃我的頭，因為我自出母胎就歸神作拿細爾人，若剃了我的頭髮，我的力氣就離開我，我便軟弱像別人一樣。士師記16:17。這些經文呢就被 Rastafari 運動引用作為他們留 dreadlock 的理由。第二，非洲的根源。 dreadlock 被認為是與非洲傳統聯繫的一種方式，象徵著對於殖民時期強加於他們身上的歐洲中心主義美學標準的拒絕。第三，自然的生活。
Rastafari 的教派呢相信自然和谐共处，而 Dreadlock 呢就被视为这种哲学的自然表达了，因为它允许呢头发生长和形成，而不使用有害的化学品。讲开又讲，网上不少批评黑人女星 Halle Berry 外貌的刻薄留言呢，正正就是用了欧洲中心的审美观，而在这套审美观下面，华人其实一样都不合格的，引起了很多身体的焦虑。不少人会专登去寻求医学美容，去割眼头、隆鼻，正正就是 Rastafari 教义所反对的，尤其是嘲笑他对眼的。乜你不知道亚洲人最常就是被人笑他对眼咩？这些人就好像一个小学的欺凌者，永远困在一个成年人的身体里面，真的要揾心海里毛帮帮你了。艾米街的音乐，特别是 Reggae 雷鬼音乐，在全球广受欢迎。二十世纪七十至八十年代咧，系发挥咗好重要嘅作用，令到 Dreadlock 喺 Rastafari 社区以外都得到普及噶。例如 Bob Marley 啦，就系一个好出名嘅牙买加雷鬼音乐家，同埋一个虔诚嘅 Rastafari 信徒。佢被认为咧系令到 Dreadlock 得到全球普及嘅一个主要嘅推动者。喺 Bob Marley 嘅时期，牙买加面临住一个社会同埋政治动荡。这个就导致了警察暴力事件成日都发生了。在二十世纪七十至八十年代，牙买加经历很多政治暴力，特别是当时的两个主要政党，人民民族党 PMP 和牙买加工党 JLP 的支持者之间，这些紧张的关系造成了不稳定的气氛，并且导致了暴力的冲突，有时还涉及警察。牙买加在这个时期面临着很重大的经济挑战，包括贫穷、失业和经济不平等。这些社会经济问题导致了犯罪和社会动荡，到过来又导致了警察为了维持秩序和控制个社区而采取更加坚决的暴力。 Bob Marley 所参加的 Rastafari 运动，由于他的反建制立场和 Pan-Africanist 这个思想被牙买加当局咧视为系一个威胁，咁就导致咗 Rastafari 教派同埋当局之间嘅误解同埋不信任，有时仲会导致对抗同暴力添。因此以 Dreadlock 作为发型嘅人咧，甚至会被警察针对嘅。喺 Bob Marley 时代，牙买加嘅警察暴力系政治、社会同埋经济种种嘅因素好复杂嘅交织结果。Bob Marley 嘅音乐成日都会涉及呢啲问题嘅，佢会呼吁团结、和平和社会正义。很多他的歌至今仍然是引起很多人的共鸣的，因此 Dreadlock 已经被世界很多人视为反抗压迫的象征。不过我们都要记得 Dreadlock 的发型并不是单单是属于牙买加的，它有更加广泛的历史和文化的意义。刚才讲到 Dreadlock 在某个意义上面是对于欧洲中心审美观的反抗，那欧洲中心审美观是什么来的？其实我们对于什么是靓、什么是不靓这种概念并不是天生就有的，而是受到历史条件的塑造。欧洲中心主义是一种由欧洲的角度去看整个世界的一种隐含的信念，自觉或者是不自觉地感觉到欧洲相对于其他世界地方的优越感。这种视野是学者 Edward Said 的著作《东方主义》里面就有很详细的批判了。欧洲中心论者认为欧洲的文明是历史上面最进步、最典型的文明。根据欧洲中心主义者，欧洲以外的国家都是野蛮的，只能够慢慢去吹近欧洲的文明。由于我们接受了欧洲中心主义，所以亚洲人、非洲人对于自己历史文化的诠释都是从欧洲人的角度来评价的。在审美上面就是以白皮肤、大眼、高冠骨作为靓的标准。在文化上面会有不同程度的影响，例如印度的美容业就会对漂白皮肤有很大的需求。 Skin lightening The most popular products have titles like White Perfect and Fair and Lovely. 而在韩国就会是割双眼皮啦、
隆鼻啦、开眼头等等嘅医学美容。A drama that depicts this really well is My ID is Gangnam Beauty, where a freshman college student decides to get plastic surgery to transform her face because according to Korean beauty standards, it's considered ugly. 我哋喺媒体上面见到嘅 representation 都会影响我哋对于美丑嘅判断。而由于长期咁样缺乏有色人种嘅媒体呈现，亦都会令到我哋嘅审美标准趋向单一。因此，当网民话自己只系觉得哈利·贝利唔靓，我哋可以同情咁理解，佢未必系带有种族主义嘅意图。不过，令到呢一啲狭隘嘅审美标准得以成为客观嘅条件，又的确来自种族主义嘅土壤。另一个皮肤嘅颜色同埋美丑嘅关系，就系嚟自于贵族阶级嘅崇拜。传统东亚社会因为以农立国，咁你皮肤黑就自然代表你系要成日喺户外劳动。相比起嚟，贵族就唔使晒到太阳，咁就会比较白或者浅皮肤颜色啦。咁呢一个其实系封建嘅传统嚟嘅。咁正如喺古时嘅世界，你唔扎脚就会被笑为大脚丫，系做下人嘅，只有三寸金莲先为之靓。可见文化嘅力量系相当之惊人嘅。事实上，黑人社群呢亦都唔能够免于肤色主义。近年黑人社群对于浅肤色特权 （light skin privilege） 系有所反思嘅。不过呢一个亦都要放翻喺黑人社群自己入边内部去讨论啦。我哋作为外人呢，就未必可以好 nuance 咁样去评价到啦。有一个讲法 ：The personal is the political。对于黑人来说，头发往往是一个敏感的议题。有些黑人表示在商界因为他的发型而遭到歧视。时至今日，即使在非洲都好，有些人仍然会因为 dreadlock 而受到歧视的。My guy's son, Tyrone, was recently refused admission into a school because of his dreadlocks, and it breaks his heart.There are over 10,000 practicing Rastafarians in Ghana. Keeping their hair is an important aspect of their faith, but with that comes constant stereotyping as criminals. 不少黑人女性为了融入主流的白人社会，而会去拉直头发、戴假发、电发等等。例如在我很喜欢的剧集《How to Get Away with Murder》入边，饰演律师 Annalise Keating 的 Viola Davis， 有一幕就是她除了假发以显示她那一刻的脆弱。到了近年，黑人社群呢都兴起了 Natural Hair Movement， 任由头发自然生长，鼓励黑人女性自爱。不过讽刺的是，不少 Natural Hair Movement 的推动者反而是乘机叫大家买更加多的产品去护理佢啲自然头发，所以为人诟病嘅。During that period, a flourishing natural hair care industry emerged, similar to the one of the early 70s, with black-owned startups like Carol's Daughter becoming white-owned, and every company from Revlon to L'Oreal creating a natural hair care line to compete with smaller black-owned businesses, where they have supplier connections and better access to capital. Corporations have the means to create dupes of black-owned products, market them at a higher rate, and sell them for a cheaper price. 随住黑人音乐嘅主流化同埋全球化，好多亚洲人咧都会试下留 dreadlock 嘅。中一嘅时候，我接触到 Hero 嘅音乐啦，咁当时我系冇留意到佢嘅 dreadlock 先嘅，听咗佢嘅音乐啦，然之后再留意到佢嘅发型，同埋睇过一篇佢嘅报道，佢就讲自己留 dreadlock， 但系喺华人社会入边所遭到嘅待遇啦，咁好即系我都好心同感受。咁既然 dreadlock 同黑人文化咁有渊源，其他文化嘅人系咪唔可以留 dreadlock， 以免引嚟文化挪用嘅批评咧 ？Francisco State University was accosted by a seemingly black female, apparently because he had dreadlocks, and the black female felt that he had appropriated an element of what she feels is black culture. 其实嚟自其他文化嘅人留 dreadlock， 究竟系文化挪用啊，定系文化欣赏呢个问题咧，系好复杂而微妙嘅。对于呢个问题，其实冇一个明确嘅答案嘅。但系咧，我哋就有几点要考虑噶。文化挪用系点样发生嘅咧？就是当边缘文化的一些元素被主流文化去采用或者使用的时候，那文化挪用就发生了。通常呢，当主流文化
唔理解或者唔尊重原本文化嘅历史意义或者背景，就擅自攞嚟用，仲要用错添。咁我哋就会话系文化挪用啦。就 dreadlock 呢件事嚟讲，有啲人就话喺唔理解文化根源嘅情况之下去留 dreadlock 头，例如系你都唔知道 Rastafari 教系啲咩，或者系非洲以及系佢嘅 diaspora 社区佢嗰历史嘅联系，咁呢啲咪就系文化挪用咯。而喺另一方面，文化欣赏 cultural appreciation 就包括咗真正咁去理解、尊重同埋重视另一种文化。如果你系理解咗 dreadlock 嘅历史同意义，并且承认 dreadlock 嗰个起源文化，跟住你去留 dreadlock 头，去表达你对于呢种文化嘅敬佩同埋敬重，咁就可以被视为一种 cultural appreciation， 而唔系 cultural appropriation 啦。文化咧，从来唔系静止嘅。文化同文化之间，经常都互相影响同埋互相借镜。归根究底，一个人选择留 dreadlock 究竟是挪用定欣赏，就取决于他对于那个发型和相关文化的理解。对于这些问题，我们进行公开和带有尊重的对话是很重要的，因为这样有助于提升世人，即是人类，促进跨文化的理解。不如我举个本地的例子，香港的雷鬼音乐家阿鼠，他不单止留 dreadlock，他就直情去埋牙买加录音，咁就显示咗佢对于雷鬼文化嘅欣赏啦。当然唔系个个留 dreadlock 咧都要去一趟牙买加嘅，你可以睇完呢条片都可以话自己对 dreadlock 有些少了解，咁起码你做过功课啊嘛。不过无论你对于黑人嘅头发有几欣赏都好，有一样嘢要记住，千祈唔好掂人哋嘅头发啊！咁到底喺 The Little Mermaid 入边，以黑人演员配以 dreadlock 造型，算唔算系一种 stereotype 咧？不如我哋就嚟探究一下啦。喺电影入边咧，其实系冇明确咁样表明故事发生嘅地点嘅。不过照咁睇，都唔似系安徒生原著嘅丹麦啦。线索咧就系小美人鱼 Ariel 嘅跟班 Sebastian 嗰只蟹啊。不如我哋听下佢唱歌。Under the Sea 呢首歌嘅风格系 Calypso Music 加勒比海乐队风格，而主唱嘅 Sebastian 都系有牙买加口音嘅。呢一点就由动画嘅导演亲自确认，系由作曲家 Howard Ashman 所提出嘅。Sebastian 设定为牙买加人。One of the first things after Howard read the treatment, he's had this idea. We had this character in the original treatment in the script. It was a crab character. Howard said.Why not make him Jamaican? And our first reaction was Jamaican. I mean, it was like a total twist on what we were thinking. 因此 ，The Little Mermaid 发生嘅地点，就算唔系牙买加，都应该同当地文化系有关。咁有 dreadlock 都十分合理嘅。不过再睇埋 Ariel 嘅其他姊妹，个个都系唔同种族嘅，其实根本同地域系冇关，更加多嘅系 represent 紧 Seven Seas 七海。其实啊，所谓忠于原著呢个要求本身就系站唔住脚嘅。无论系而家嘅 remake 或者1989年嘅动画 remake， 都系加咗好多制作人自己嘅创意落去，而唔系完全跟足安徒生嗰个故事。同埋，就算你要讲安徒生嘅故事，究竟系咪只有一种阅读方法呢？我都要反对啦。安徒生嘅原著系一个悲剧，最后小美人鱼系化为泡沫。要透过服务神灵300年去换取不朽的灵魂，迪士尼咧就将佢大刀阔斧咁改咗。不变嘅就系佢哋都系一个同志嘅隐喻。同志文学研究者 Richard Norton 就指出，安徒生曾经向佢嘅男神 Evan Colin 写咗好多情信，可惜神女有心，双王无梦。当佢嘅男神最终选择咗同一个女性结婚嘅时候。安徒生亦都写成了《小美人鱼》这个童话，他就说了 Anderson displays himself as a sexual outsider who lost his prince to another。 情节是不是很熟口熟面呢？1989年，小鱼仙的作曲家 Howard Ashman 都是一个患有艾滋病的男同志，
当时他要瞒住迪士尼，只能够凭歌记忆。这一段历史可以在 Disney Plus 的 Howard 这套纪录片看到。无独有偶，英国最大的跨性别组织就是叫做 The Mermaids， 显示了渴望改变身体去找到社会接纳这个比喻是几咁贯穿同志的历史。我和一些黑人朋友倾谈的结论就是，不论是主流电影见到黑人担纲或者 dreadlock 这件事本身，都不应该成为争议，因为一早就应该主流化了，见怪不怪才是。在心理学和媒体研究里面有所谓的 parasocial contact hypothesis， 以社会接触假说，意思是在大众媒体里面正面呈现少数族裔可以减低社会的偏见。即使你身边识不到少数族裔的朋友，但在荧幕上面见多了少数族裔，一样都好像有多了一个小众的朋友这样的效果。那我希望随着荧幕上面的文化产品越来越多元，也都会令到我们对于其他文化有更多欣赏。我是可乐，拜拜。